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君。新闻一开始呢，要先带你来看桃园疫情险峻，医护人员和物资可能吃紧。多位县市首长一大早就来到桃园捐赠防疫物资，展现全台挺桃园人的决心。桃园金门，防疫桃心。近来桃园疫情紧张，27号上午，金门县长杨振吴、苗栗县长徐耀昌和前头份市长徐定真等人特地来到桃园，赠送酒精、喷雾等防疫物资，希望能帮助桃园渡过难关，破除大家避桃的迷思。所以，不管是从一直以来的这个友谊，或者是从对我们旅桃乡亲的协助，乃至对我们防疫旅馆上面的帮忙，再到同为国门的这一个承受跟感同身受，我想非常荣幸有这个机会，在这里代表金门乡亲表示这个心意。很多没有必要的流言、质疑、自责，我想这才是我们一起要来做好防疫，不分男女，大家共体时间，一起来为台湾、来为这块净土来打拼。桃园市长郑文灿十分感谢他们的协助，并表示将全力做好防疫工作，与大家共同对抗疫情。那目前其实我们只有一个目标，就是希望这个布桃的这个所引发的这15个确诊案例，能够在这未来的几天，能够把所有的风险都框住，那社区这个的风险可以降低。我想我们在全力抗疫。那谢谢两位县长，防疫确实没有颜色，病毒也没有边界，我们一起努力。多位县市首长以实际行动展现国人不分彼此、团结一心挺桃园的心，共同期盼早日迎来疫情降温的一天。记者刘雨婷，桃园报道。再带你来看，位在大园区北港里的海堤是海岸巡护队在清洁上的交通要道，不过遭到海水侵袭破坏而残破不堪，不仅无法发挥作用，同时也严重危及到民众的安全。宽阔的沙丘景观搭配一望无际的海岸，绝美的景色总是让人心旷神怡。不过在这优美的风景旁，却是破损严重的海堤。这里是大园区的北港里海岸，残破不堪的海堤不仅无法发挥作用，同时也危及民众的安全。我们每个礼拜都有人会来清海边这边清理垃圾。看到这个破堤被冲毁了，发现了才转出一言帮忙我们。我希望说赶快把这个破洞补修好。以利我们沙滩车下去再清洁海边的垃圾也可以保护我们北港的土地及人民的生命安全财产安全位在北港里的海岸护堤建制完工才短短不到10年的时间，如今却遭海水侵蚀破坏，斜坡上也随处可见海堤断裂的痕迹。对此，桃园市议员徐其万透过办理会刊，要求相关单位尽快修复，要避免海水继续侵蚀海岸线。他们这整个北港海岸呢，真的很长，它从老街西的出海口，老街出海口整个往以后往南，就到整个接近那整个风车这边，海岸线长，他们要维修或整个剪接这些垃圾呢，所以说垃圾都要靠沙滩车来运载。来运送，沙滩车运送呢，就要靠这个坡道上去，所以说要赶快来把这个顾好，赶快把它修完成，然后也赶快想办法了，把这海堤来赶快建筑起来，才是最重要。这个北港垃圾场就在旁边而已，这非常危险。当初为了防止北港垃圾掩埋场遭海水冲刷所建制的海岸护堤，现在也成为北港里海岸巡护队的交通要道。如今海堤损坏也造成海岸巡护队成员清洁上的困扰，对此巡护队也盼政府尽快修复，才能让他们继续守护美丽的海岸线。记者王竹君谈报道。老天不下雨，水情拉警报，到底要如何开源节流呢？桃园芦竹福兴里里长陈太阳向市府提案，将社区大楼地下停车场的渗漏地下水集中再利用，一次解决大楼漏水和干旱缺水的问题。
在这水情吃紧的时候，清澈的地下水就这样被排放到水沟流掉，是不是能将这些水资源再重新利用呢？桃园芦竹区福兴里里长陈太阳想到，或许可将社区大楼抽出的渗漏地下水重新集中再利用，成为抗旱新战备水源。因为这个大楼早期建商在施作的时候，外墙没有做好，就造成渗漏到地下室，那么整天不停的抽，那么光是这一条水沟就有两个排水口在抽哈。我想刚好旁边有一个市政府的土地，我们希望这边这个土地能够做一个蓄水池，让这个水排在蓄水池，然后再做适当的过滤，让民众来启用，让消防队来启用。我想这样的话，这个水质还不至于浪费掉。为了防止地下停车场淹水，大楼装设了许多抽水马达来排水，既耗费电力，也白白浪费了水资源。福兴里里长陈太阳希望市府可以考虑将这些地下水用来灌溉社区花园，甚至是作为消防设备的新水源，减少自来水的浪费。那么目前来讲，所有的社区大楼它的消防设备，它用的消防池，还有我们的花园的灌溉都是用自来水，我想这个对来讲是一个相当浪费。那么在水情吃紧的时候，如果这个水质可以的话，那么我们市政府是不是可以针对这种案子来做适当的相当补助，那么让大家能够去好好去利用这个再生水。目前全案仍有待环保局进一步查验水质，然而一旦通过成立，福兴里里长陈太阳期盼其他有类似情况的大楼也可借鉴跟进，同时解决大楼漏水和水库缺水的问题，一举两得。记者刘雨婷，桃园报道。有桃园大庙之称的景福宫，前一阵子刚完成庙体整修，不仅环境焕然一新，庙方还重新设计了 logo， 推出了多种特色的文创品，希望让更多人重新认识桃园大庙，吸引年轻人回流参拜。有桃园大庙之称的景福宫主祀开张圣王，有超过200多年的历史。经过现任鉴真坛主委发起庙体整修后，环境比以前更加明亮，还特别请人设计了许多文创小物，以纵贯古今、再现风华为主题，让百年老庙注入新活力。搭上这一次这样的一个转变，那我就想出一个 slogan， 就是纵贯古今、再现风华，就是说它的美，它的文化的珍贵性是从古到今一直延续下去的。那再显风华就是说借由这一次的转变，让它更广为人知，那更年轻化，那让大家再回来大庙里面重温以前的回忆，或者是再创造新的回忆这样。配合庙宇整修，薛新英以庙体为灵感设计了全新的 logo， 连平安米都重新设计新包装，不仅美观，每一份米都有特别的做法加持过。这是经过我们庙里面的祝庙道长都加持过希望大家都可以拿回家跟家里的米一起煮诚心来拜拜向圣王公祈求你就可以自然而然的就是取一包回家去跟家里的米一起煮，这个阖家平安，万事如意，和乐平安这样。农历正月十七，景福宫将举办把楼祝的活动，今年主委特别定做了王公酒，结合胶纸桃样式的精心设计，从包装到酒瓶都让人惊艳。你只要说来登记的话本宫会送一个纪念品给你你如果跑到楼主、副楼主或是桃哥的话楼主的话我们会送一个金牌，很大的金牌如果跑到楼主的话还可以送这个王公酒王公酒的话是可以保平安这个心想事成这个酒的话我们也是有请我们里面的同仁专门设计起来。这次整修景福宫还特别新增了月老殿，远从霞海城隍庙分灵过来，还特别为此设计了专属文创舒压小物，可以宝贝玩游戏，连拜拜的糖果包跟红线包都是专属定制。
我们拜内老的话，本宫有准备的那个箱子啊，箱子的话后面有那个填写你的那个住址，还有姓名哦，出生年月日哦，啊你要祈求什么，啊把它写在后面。我们也要准备红线，我们用那个非常漂亮的包装把它包起来。你如果有宝贝的话，有新贝的话，你就可以拿回去。农历春节即将来临，会有许多人来求钱木。景福宫今年也定做1000份的精致钱木，让民众求回家，欢迎大家来参拜祈福，感受桃园大庙的新美丽。记者赖伟一桃园报道。桃园市八德区大同社区发展协会举办了50年代的复古趴，会员除了穿着旗袍精心打扮外，现场还有名流机车、弹珠汽水及传统的爆米花机台。透过经典复古的场景布置，希望带领大家穿越回到50年代，重温过往的记忆。防疫新生活你想怎么过？八德区大同社区发展协会特别办理50年代复古趴，现场来了将近300人。在这里，不管是旗袍还是经典花衬衫，绝对都应有尽有。不止各个穿着华丽，就连道具也相当齐全。大家有没有看到我手上这个是台湾的 LV 的包包？有没有？这个小时候我们的家庭每个人几乎都有一个。重温旧梦，吓趴起来哈，然后身材也是保持非常好，然后每个人都定做了我们的旗袍，然后今天我们来表演，还有我们复古的机车，怀旧当年50年代的情形，好让大家哈分享。一首首经典的歌曲搭配台下优雅的伴舞，为活动增添不少应景气氛。此外，为了还原50年代的场景，大同社区发展协会还设置名流机车、弹珠汽水以及传统爆米花机，就是要让会员们有吃又有玩，还能重温美好回忆。大同社区发展协会今年度第一次办这么大型的活动哈，那我今天办的是50年代的复古怀旧风，那今天好多阿姨们、妈妈们很期待，你看他们的旗袍，每个人为了这次付出很多，花了很多心思，也很期待。我希望这次的活动让大家有留下美好的回忆。我们今天也准备了弹珠汽水，还有复古的环保袋。今天非常感谢我们理事长的用心哦，他很细心的安排这个活动，让大家可以这样聚在一起哦，为这个活动哦付出很多的那个展现自己美好的身材，然后大家又可以互动一起，这样大家认识，这样真的很棒。随着时代变迁，过往的回忆逐渐消失，对于长辈而言难免失落。因此，这次大同社区发展协会办理的复古趴，不仅让会员可以穿上旗袍找回自信，还能与周遭朋友回到淳朴青涩的氛围中，相约在时尚50年。记者尤佳宇桃园报道。过去的一年，因为疫情的关系，打乱了我们的生活。还好有你有我，共同守护这个家园。未来的一年，我们必须要更肩并肩、手牵手、心连心，努力共同生活。在议会持续监督市政，在地方继续争取建设与经费。我是桃园市议员郑楚芳，祝福您新的一年新年快乐。这是年轻活力的桃园。这是繁荣进步的桃园。这是热闹丰收的桃园。活力之都希望桃园，因为有你的参与，桃园越来越好。